去了吧？你吃耶，你客气啥子耶？大雨将至，我们要赶紧把菜园子里面的菜全部给它清空。你看这个老丝瓜子哈，大家都说不要再摘掉了，以后留着刷碗用。你看留到它的下场，就是它的养分都在这个老丝瓜子上面，新长出来的这个就长不成，所以别管它老了，也全部给它摘掉。等秋天最后一茬再留着刷碗，都用不完了。你瞧这长的老的，它都不结小的了，这都给它摘掉，不要了。这个没有，这个留了吧？这不留了吧？这个可以刷锅了。种菜真要懂得取舍。你看咱这么多老丝瓜子，不摘，心里一个都没有。所以咱狠心一点，把那几个老的都给它摘掉。好，你去，你干这个事儿。好，我都给它剪完。不要觉得浪费，你觉得浪费，你光要这个，你没有小的了。哦，没有啥嫩的，都老了。有啥刷碗的的，流来流去的，吃的都没有的了。好，小芳，待会儿我再摘菜的时候，你别心疼，全部把它割掉、摘掉，老嫩不留。行，你等到一场雨下了之后，它又全部都长出来了。好，你别心疼啊。行。这种菜有秘诀，就是得懂得取舍。行，我就看看咱的胡子到底有多能接。来搬喽，恁俩一人拿喽。走。我亲爱小凤，你瞧这胡子。九哎。一个，来你看看这两个，来这三个，这都给他搬走。小凤，我说的叫你给咱妈接过来，她好摘菜耶，开心。你咋又忘记接咱妈了？忘了，一忙活没接。你能不能心里时刻得想着恁妈？好。啊，你瞧瞧这耶，这咋会真多耶？咱妈看着才喜欢呢。是。咱婆婆没来真可惜。这长得跟猪娃子啊，咱妈都好吃。咱妈又该说了，跟双胞胎一样。是的。真多呀！我的2辈子耶，瞧瞧耶，好来嚼，都给它摘了，摘掉，来，这给它摘掉，来，这儿，耶，真大，这不都是农民的财富吗？豆角子上午已经扫荡完了，不用摘了，开始下一个黄瓜。你瞧这个多大耶？看看咱这啥时候有小的？媳妇儿，我又发现一种新吃法，就吃这小黄瓜妞，甜丝的。哎我娘，你吃真惊人！吃都吃嫩的。媳妇儿来，我给你摘个嫩妞子，你尝尝。最好吃都吃小的嫩的。它本来能够长这么大的，你可这么大就给它吃了。吃的都是嫩。它还是个胚胎。你尝尝，好吃很。它口感确实不一样。吃都吃嫩的。你别种小的了，太可惜了。马上下一场雨，这小的很快就长出来。来，玉婷，你别尝那个大的，尝小的，嫩的好吃很。这也太嫩了吧！这小黄瓜儿，你别揪了，这是希望啊！还能再长长。哎呀，你别揪了，就嫩的好吃。你这个是不是也想给它吃了？太小了，是不是嫩的很，甜丝的？嫩很，而且汁水还多。这最后一茬的黄瓜了，马上就拔圆了，切刺切针些哈，就这一茬了啊！一个，2个，3个，4个。看看结的大不大？哎，舅啊，我看了这黄瓜我都够了，我都吃也吃够了，摘也摘累了。我这要是牛肉多好啊！哎，我都想念俺姥了。再不给我干啥活事，我都告俺姥去。明天咱回家吧，叫恁姥你做点好吃的。比3姐夫帅多了哈！谢谢夸奖，谢谢夸奖。来接，赶快给他黄瓜赶紧拿走，拿走我管干啥活事了，我真受不了了，我天天早上黄瓜算了，上午还黄瓜，晚上都开始豆角子了。好，赶紧给你的黄瓜拿走，叫你舅妈给你给。摘的那个小西红柿吃。没事，你上那边摘来啊，他叫俺来摘的是干嘛？你西线也好远啊，李子。啊，也不太远。那咱摘点别的吧，恁看看有啥子，恁再买来，大老远来了，你瞧俺这啥子，你啥东西你喜欢吃的？来呀！还要一个壶。哎呀，那都搬走，大的都不要了，点小的拿。要一个。啊，有嫩的。好，那慢点哈。啊，那不留嫩了，好，拜拜。慢走。哎，我的天，咱从西县过来的网友，西县离咱那有多远呀？有个30多公里吧。
你瞧俺这是俺种的西红柿啊，直接都爆籽儿，酸酸甜甜。好吃，好吃。就是结的，我牛哎，这结真多呀。恁都说00后的大学生是坐办公室里当白领带劲，还是干农业在地里面有吃有喝的带劲？我感觉跟俺老家带劲，跟俺老家那边都是动物园，天天吃不完肉。我喜欢能吃的。那明天咱就带着咱的菜，咱一起去上恁姥姥那，好吧？好，叫恁姥姥给你杀鸡吃。咱都可以动物跟植物结合，来个铁锅炖大鹅。小鸡炖蘑菇，大盘鸡，不行了，恁别说了，说的我都流口水了。我看到这植物我都难受了。咱现在都去俺姥姥那吧。那幸亏恁姥姥把羊都卖了，要不然你还想吃烤全羊哩。姥姥那还有兔子嘞呀。那兔子不管吃啊。那兔子咋不管吃？那风干小兔我感觉揪来怪好吃的。你这还有一对鸳鸯嘞。哦，那你要这样说，都管吃，都来，都进柜里来。恁姥姥要知道了，提前把门先关上。那小动物该打喷嚏了。雨婷，你尝尝，这个叫草莓番茄。草莓番茄啊，你这不一样哈，这个草莓番茄贵的很呀。你瞧瞧，俺种的都是千几百块的，你瞧瞧是这样子的。哇，就是里头籽儿还怪多的。这味儿都浓郁的很哟。你也馋辣馒头啊？来一口。他吃了，他刚才都吃了好多了。甜他才吃，他吃甜的。看他吃。这多好看呀！哥，你过来尝尝这草莓番茄，好吃的很呀！这真好呀，这个品种。嫂子，好长时间不见你了。好久不见，十分想念。想你了。来，你瞧瞧，咦，小凤都给你擦干净了，用袖子给你擦的。你尝尝好吃不？这恁家的样子，好吃吧？好吃。好吃啊，味道好的很是吧？这是俺嫂子给俺的这个番茄秧子。种在陆地上有一个缺点，就是皮子硬，但是里边的口味好啊，里边味道好啊，是吧？大棚里面就是皮子薄一些。对。还有嘛？来呀，先生啊！你瞧瞧你，盼星星盼月亮亮，给盼来了。我看你那车里刷的抖音上说太多了，来偷哪个袋子？你看，总说叫你来摘菜，叫你来摘菜，一等二等等不来你嘞。来，给简总给咱来个擦干净。我的个牛！来，再擦两个。好了，你太擦了，再擦干净。我吃不下去了吧？你吃耶，你客气啥子呀？我说说完都不敢吃了。开玩笑的，妈洗一袋吃。你问问，这我刚给他洗了一趟。好就是为了他告着也得吃一个的。来，装起来，俺自己自带袋子。哎，闻着空心菜、秋葵。哎呀，净嚼嘞！这都我看好了，看你抖音上发的不是？我再来偷一点。哎，净偷嘞！俺没想到来偷的时候，你这都搁园里，你说这。大哥，你尝尝这个味儿。黄瓜都是还是吃嫩的好，老了是吧？都是老，都有点老。你光捡嫩的。你看这空心菜长得多旺哎！等我割完一茬子，真又长出来了。快，装上下雨了！别装，下雨嘞！本来都老了，马上下雨该烂了。是的，别淋雨了。哎。